苹果的 ProMotion 有一个致命缺点，那就是那因为我实在太想知道何时法案会通过，何时苹果会更新成 Type C， 所以我就直接联系个欧洲执委会的人，在明年 S22 Ultra 出来之前，我到底会不会把我的主力机从这个 S21 Ultra 换到这个 iPhone 13 Pro 呢？那我最后的决定是。好，那终于使用了这一台 iPhone 13 Pro 一阵子之后，我们来聊一下这一阵子我使用的心得，以及在购买之前你可能必须要知道的几件事情。那其中会包含像 ProMotion 的体验啊 ，A15 的游戏表现、拍照的体验，以及大家最期待的相机大盲测。那这个盲测其实我自己也都没有做过，所以我真的是超级期待做这个盲测。那做完这个盲测之后，我才会决定要不要拿 iPhone 13 Pro 来当下半年的主力机。那在开始之前呢，我们要先来感谢这次的赞助商。今天赞助商也是我个人十分期待一家厂商。各位啊，我们又成功攻占了一家大厂。那今天赞助商就是各位看到的这个大名鼎鼎的 Rhino Shield 犀牛盾啊。那在我还没开始做 YouTube 的时候，我就非常喜欢用他们家的手机壳，主要在于说它的防护力超强以外，又十分的好看，而且样式的选择也非常的多，所以今天真的非常开心，说这部影片的赞助商是 Rhino Shield 犀牛盾。那我们就赶快开始今天的 iPhone 13 Pro 一周使用心得吧。那第一个要讲的就是解锁的体验。那首先换到 iPhone 上，我个人觉得最大的差异就在解锁的部分，因为我之前是使用这个 S21 Ultra 嘛，基本上它是有萤幕下的指纹解锁，但是 iPhone 目前还是使用 Face ID 的情况下，真的是非常的麻烦，因为台湾现在外出的状况下，基本上都是戴着口罩的情况，那这种时候你就只能打密码去解锁，真的十分的不方便，那使用上的体验差非常多。我觉得如果在没有疫情的情况下，你是使用 Face ID 可能就还好，但现在真的每次外出，我都真的非常想念 S21 Ultra 的萤幕下指纹。然后再第二个我想讲的就是续航力。那这边必须强烈的称赞一下 iPhone 13 Pro 这次的续航表现真的是惊人的好。我每天的萤幕使用时间大概都是坐在5个小时左右，那几乎每一天都是重度的使用它。我就是疯狂的拍照、玩游戏，然后的那一种。但每天在睡前的时候，它的电量大概都还会剩大概10到20%左右。我个人是蛮喜欢这个续航力的表现，而且不要忘记，这台手机的电池容量只有3095毫安时啊。那基本上大家都会讲说，可能是 A15 的功耗不错，或者是这个 LTPO 的萤幕很好，但大家也不要忘记，它这次的电池容量比起上一代是有增加了10%，虽然说也相对的比较重，但是我觉得效果是非常显著的，让使用者的体验好上非常的多。好，那讲完续航，接着我想讨论就是这个 ProMotion。那苹果跟安卓最大的差别是在于说，苹果的 ProMotion 是根据触控的情况下去决定它的更新率要调到多少，跟安卓的稍微有点不一样。不过这几天使用下来，我总觉得它这个滑动的阻力感有点大，就是感觉有点怪怪。那我本来以为是苹果故意让它的位移距离不太够，就是有点像是你滑鼠滚人滚一格的时候，移动的距离不太够，导致你要多滚几格才会看到你想要的那个位置那种感觉。但是后来发现，苹果的 ProMotion 有一个致命缺点，那就是很多时候苹果根本就没有跑到120赫兹，所以我就直接用软体去测试了几款我常用的 App， 去检测它滑动的时候的 FPS 在多少，发现哇，真的是很不容易触碰到120赫兹啊。以 Line 来讲的话，我的滑动快速滑动是这样，这样上下这样滑的。在这种快速滑动的情况下，基本上我的平均 FPS 大概在101，那跳动范围大概是从90跳到110。那滑得慢一点的话，就是55到75之间来回跳动。那 JPTT 的话，在快速滑动情况下，平均是114上下。那跳动范围大概是100到115之间。那如果你滑稍微慢一点，它的 FPS 大概会坐落在60到80之间跳动。所以说这个不舒服的感觉，其实主要是来自于它这个动态调节并没有拉到120赫兹所造成的。我本来还以为可能是我这个三星新粉的光环太过强烈，导致我这个不舒服，所以这个真的是蛮神奇的一个发现。那整体而言的话，这样子的状况虽然说它的续航会比较好，不过我个人还是希望说它的120赫兹的部分再多一点，要不然严格说起来，我觉得三星的滑动的流畅感是比苹果来的舒服许多的。那接着我想来讨论一下游戏体验的部分。那这边我选择测试的软体是原神，然后我是特效全开，我还手动把 FPS 拉到60，然后动态模糊也手动拉到非常高。
那在游戏的开始3分钟后，我就遇到系统自动把萤幕亮度调低的状况。不过基本上一开始游玩的时候都是撑在60 FPS 左右，那大概玩到14分14秒左右才会开始有 FPS 下降和漂移的状况，大概下降到30到50之间，那平均张数就会坐落在45上下。那其实这个下降时间点已经比我想象中的来的晚了一点了。然后在手机的温度的部分的话，大概在3分钟过后，它基本上就已经整只手机就加热完成，就是到你会有点烫手的感觉。那整体手机的温度，我后来量测背面镜头旁边那边大概是坐落在42度上下。然后这边我也有做了一个跟 S21 Ultra 的游戏画面小盲测，你可以看看说上面和下面的画面你比较喜欢是哪一个。那虽然我真的很不愿意这样讲，不过整体游玩起来的经验，我个人是发现 iPhone 的游戏画面确实是精致了不少。然后接着我们就来到充电速度，那基本上充电10分钟就可以让你从0%充到20%，那充电30分钟的时候就会达到57%。那最后整台手机从0充到100所需要的时间，我这边测到最快是92分钟。那基本上这就是非常苹果的速度啦，就是大概是这样。然后接着我想讲一个非常有趣的事情，就是在9月23号的时候，欧盟底下的欧洲执委会发布了一个法律提案，要强制手机等电子产品一律使用 Type C。哇，那看到这消息我真的是超级开心，想说终于可以跟 Lightning 说再见了。但是通常我是那种敌人没有断气的时候，我绝对不会庆祝的，我一定会上去补他2枪。所以我就想看一下 Lightning 到底的死期是在哪一天。那因此我就跑去欧洲执委会的网站上看了一下那个新闻稿，哇，不看还好，一看真的发现，哇，其实时程非常的不透明啊。那首先你可以看到这一段，它除了讲说法案通过之后会给业者2年的时间去作业以外，它何时开始审查到何时知道审查结果都没有写出来，我上网查也查不到。那因为我实在太想知道何时法案会通过，何时苹果会更新成 Type C， 所以我就直接联系了欧洲执委会的人，问他确切何时会知道法案到底有没有通过审查。那没想到他们回复的超快，他跟我讲说，目前这个提案欧洲执委会是已经接受，但是已经交由欧洲议会和理事会去做审理。那请我去问这2个单位的人，所以我就寄信去问了这2个单位。那接着又来到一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的环节。那好消息是什么呢？就是大概时程表我大概推算出来，欧洲议会的人回复表示说，这个法案目前确实已经交到他们的手上，但时程未定。但是按照之前的经验，通常在接下来几个月，他们会选出1位来负责这个法案，那之后才会有后续的相关作业。那预计是明年2022年才会有最终的法案结果。那坏消息是什么呢？相信聪明的你应该已经算出来了，就是这个时程，再加上他提供给业者2年的时间去作业，这样算起来，就算法案真的通过了，苹果大概还有3年的时间可以快乐的使用 Lightning 啊。而且这个法案基本上通过就只有欧盟地区，所以我就觉得，所以这个新闻就有点像是白开心一场的那种感觉。然后接着我想来聊一下这个重量和手感的部分。首先重量部分的话，我个人是觉得很轻巧啊，不过以我当基准点可能会有点失真，因为我大概要到230克以上，我才会觉得开始有点不舒服。而且更何况我前一次拿的手机是 Galaxy Z Fold 3啊，各位观众，这是一台271克的手机，所以基本上我的手腕是有练过的，不会有问题。但是整体来讲的话，13 Pro 的手感一定比去年拿 iPhone 12 Pro Max 好上非常的多，但是我还是觉得它的机身有点太宽了，你知道吗？就不知道是上面那片刘海卡着的关系还是怎样，拇指光是要由左往右滑的时候，都会觉得整台手机的重心有点就是不是很稳，更不用提有些时候你的拇指还要往左上角去按那个返回，真的是蛮担心会摔到。所以这时候我们就要欢迎我们的赞助商 Rhino Shell 犀牛盾。那我们这次也针对 iPhone 13系列提供了一整套完整的防护配件，包含2款手机壳以及1款保护贴，应用尽用，绝对是可以满足你保护手机的需求。那首先第一款就是具备个性化以及强韧兼具的 Mode NX 防摔边框背盖2用壳。那采取的是模组化的设计，由边框、背盖4条3个元件去组成，而且它提供了2个模式去做搭配，可以选择边框加4条的纯边框保护壳模式，或者是边框加背盖的背盖保护壳模式。那这款手机除了4条和按钮颜色可以自行搭配以外，背板的种类更是超级多。除了透明背板以外，你可以去试音间选择高达200多种的背板花样，而且它的联名款真的是夸张的多啊，像是有哈利波特、Snoopy、Disney、英雄联盟、鬼灭之刃、宝可梦、Hello Kitty， 连 YouTuber 骄傲 PewDiePie 和 Onion Man 都有。
超级多种选择，完全可以打造出独一无二的手机壳。然后接着是一体成型全包式手机壳 Solid Suit 防摔背盖壳，那走的是轻奢华、轻质量、简易安装且防摔的特性。那除了一般的颜色去做选择以外，它还有一些特殊的材质，像是橡木纹黑、钛纤维纹路、皮革款、法丝纹黑，而且还有一个很酷的烫印服务，可以让你烫印出专属于自己的手机壳。这个真的是超级帅气。然后这2款手机壳都采取了 Shock Spread 的独家材质以及蜂巢结构。独家材质 Shock Spread 极度坚韧，不易破碎断裂，也不太容易变形以外，同时能吸震和防摔。而内砍式的蜂巢结构更是为手机壳提供了额外10 percent 的冲击吸收力。那这边要特别强调的是，这2款手机壳的镜头部分都是有额外加强垫高，所以大家可以不用太担心。而且这2款的材质都不含双酚 A， 拿掉潜在毒素，保护手机也保护你。那除了前面2款手机壳以外，保护贴更是必需品。那这次犀牛盾所带来的就是这个使用独家耐冲击塑胶材质制成的3D 撞贴。那除了可以吸收缓冲撞击的力道以外，那更是避开保护贴易碎的缺点。那撞击不破碎，让你的保护贴使用寿命更加的长久。那现在搭配手机壳的话，保护贴原价860，加购价只要500元，现省360。那底下资讯栏会有更多的资讯，那有兴趣的千万记得要使用我的折扣码 YT 好放2110。好，那工商结束，那我们就要准备开始进入我们的盲测啦。好，那我们这边已经场布好，那我也是第一次做这个盲测。非常欢迎大家现在在荧幕面前拿纸笔，跟着我来测试一下，说看看撇开品牌的迷思，你自己最喜欢的照片是由哪一台手机所拍出来的？那再次提醒一下大家说，你是要选择你最喜欢的照片，并不是来猜说哪一张照片是用哪一台手机拍出来的。那希望可以透过这个盲测帮你们还有我选出自己最喜欢的相机表现是哪一台。好，那这2台手机基本上我已经更新到最新的作业系统了，然后 iPhone 是没有选择摄影风格的，所以说我们就开始吧。好，那第一张就遇到了这个非常艰难的情况。我个人来选的话，我应该会选的是最右边的吧，因为我觉得最右边那张整体的感觉，叶子感觉比较绿一点。然后最左边是我第一张删掉，中间和最右边我在犹豫，但是我后来应该会选最右。那我们来看一下最右是哪一张？哇，新粉先加1分 ，S21 Ultra 1，好哇，太好了。松了一口气啊，真的是很害怕。好，下一张的话是一个超广角的相机表现。那这边可以看到说天空非常的蓝，最左边和中间那张表现都还蛮不错的。那最右边那张我是第一个会删掉，因为整个天空基本上已经过曝掉了，就是它的蓝天已经变白天了。那我这个的话，我会选的应该是中间那一张吧，因为主要是它这个下方这里整个的感觉是比最左边那边的来的好上不少，所以这一张我会选的是中间的。OK。S21 Ultra 2分，好，下一张，来，下一张是一个3倍镜的表现。那这边的话，我会觉得最右边和最中间那一张2个的色调呈现风格蛮像，不过我觉得中间和最左边那张其实看起来都还不错。但是如果放大来看的话，看这个招牌的感觉，像这个东方美的话，我会觉得最左边的那一块的清晰程度是比较好的，然后我应该会选的是最左。那我们来公布答案吧。哦，太好了，3倍也是我们拿下了 S21 Ultra。好，那再来下一张哦，这是一个微距照。那基本上微距的话，我会喜欢立体一点，比较有立体感，阴影呈现的话比较好的话，我可能会选的是左边那一张。左边哦 ，iPhone 13 Pro 啊，好 ，iPhone 1分，现在是3:1。下一个的话，这边的话盲测的部分的话，我第一眼会选的应该是最右的，因为整体来讲，它中间杂草的感觉，我会觉得比较没有这么的锐化过度的感觉。然后最左是第一个删掉，那这张我选最右，最右的话是 S21 Ultra 4分。哇，下一个来到的是夜晚的超广角模式。那这边来讲的话，其实我觉得中间和左边表现都还蛮不错的。但如果你放大来看右上角的清晰程度的话，会发现左边的那一张其实噪点蛮多的。那最右那一张
最右又有点不太清楚，所以这张我应该选中间的吧。S21 Ultra 5分，哇，5分的，我们测12张啊，这是第6张了。好，然后这是一个夜晚的3倍镜的模式，3倍镜好像在打游戏哈。这个的感觉的话，我会发现中间和最左边的好像比较近一点，但最右边这张的感觉是比较贴近我当时看到。中间其实表现也蛮不错的，硬要选的话，我会选最右吧。哇，6分 S21 Ultra 第6分，好，快要过半了哈。然后这是一个虐菜场，我那时候想说，我还是要秀一下10倍变焦的感觉。那很明显的，左边和中间那个就是都不太行，最右边那个整个清晰的程度，这个居酒屋的感觉都是还不错的。那这个的话，没有意外就是最右边应该是 S21 Ultra 7分啦。哇，很虐，会不会被果粉骂？哇，终于来到本频道上少数的自拍测试。那这边的话，我会觉得最左和最右的皮肤没有这么好看，我个人是比较喜欢中间的。那我这边选中间，没想到竟然是去年的 iPhone 12 Pro Max 拿下了1分。不错不错。好，然后下一张来讲的话是人像模式。那这边我其实比较喜欢的应该是中间的，因为这个玻璃杯上其实还是有些纹路，但是左边和最右边其实是看不到，但中间还是保有，所以我这边选的是中间。哇，没想到人像模式我选到的现在是 S21 Ultra， 其实我的口味跟三星还是真的是蛮合的。然后再来是食物系列，那这一个的话是一家牛舌店，那这是一个月见山药，然后它上面就是有一颗生鸡蛋和一点这个海苔。我个人喜欢的话，我会觉得海苔一定要够清晰。那最左边这张就先删掉，那中间的亮度和整个色泽的感觉和颜色我会最喜欢。我这边选的是哇，现在是 iPhone 12 Pro Max。好哦，那我这边喜欢的是中间那一张。好，最后一张了，最后这一张是一个牛舌的部分。那他们家主打就是这种厚切牛舌，我个人觉得吃起来非常像在日本吃到的感觉，真的是非常怀念仙台的牛舌。那这边看起来的话，我会觉得中间的吧，中间的整个的感觉，食物的清晰的细节是有表现出来的。然后最左的和最右就觉得好像稍微差了一点，而且中间的亮度是比较足够。哇！竟然还是12 Pro Max， 所以12 Pro Max 在我这边测起来，我自己喜欢它的程度竟然比13 Pro 来的高欸。那我这边公布一下我测到的结果，我这边测的张数总共是12张，然后 S21 Ultra 拿了8分，哇，我的鼻子都要掉出来。然后再来是 iPhone 13 Pro 拿了1分，竟然只有1分，就是微距的那部分，这也是蛮出乎我的意料，因为我其实自己在使用上来讲，我是觉得它的整个表现还蛮好。然后 iPhone 12 Pro Max 现在在一些很奇怪的地方，像15拿3分啊，非常的出乎我的想象。那大家也可以在底下留言分享一下，说你拿到的分数大概是几比几，这样让大家看一下说，你其实是适合哪一台手机的拍照表现。好，然后接着我想聊一下，就是关于这个相机的使用上体验的一些想法。那首先我会觉得这个微距的模式真的是蛮好玩，而且它的距离很近。iPhone 的最短对焦距离大概是2公分吧，那三星的大概会在3公分左右，所以它比三星可以再更近一点。但有一点真的很不行的就是它在拍照的时候，它是没办法自己控制说要不要启动这个微距摄影，那这就会很麻烦。就是有种情况就是你只想拍实物的近拍，但你还是希望使用最好的主镜头去保留它的景深和它的画质。但如果它这时候自动切到了超广角去让它使用微距摄影的话，基本上整张照片的景深会全部的没有以外，画质也会劣化很多，就整个很不妥。而且我觉得它在自动切换这部分判断也没有做到非常的好，就是有时候我是只是想要拍个景深，它就切过去了，会让我觉得有点不太舒服。那有传闻说之后会有选项让使用者去做选择，不过这部分就是还要再等等咯。好啦，那这差不多就是我使用这一阵子的心得了，所以这时候就要来讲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就是这一次在明年 S22 Ultra 出来之前，我到底会不会把我的主力机从这个 S21 Ultra 换到这个 iPhone 13 Pro 呢？那我最后的决定是，不会。哇，真的是松了一口气，因为我自己在做这个相机盲测之前呢，我真的很担心我最后选出来的照片真的是比较偏向 iPhone 13 Pro， 因为它的那个细节有时候真的是蛮让人印象深刻。
但是 S20 Ultra 提供了我更丰富的焦段以外，还有这个指纹辨识，那更不用说三星还有优卡的功能在这台手机上，就是我进出捷运啊，或者是进出家里的门禁的时候，我直接用这个就可以去做感应或者是付款的动作，真的是超级方便。哇，真的是松了一口气啊！没想到还是战胜啦。当我的角度啦，那你们也可以分享说，看看你们选到会不会都是 iPhone 13 Pro 之后也会测这个 Pixel 6 Pro， 所以这个就是两难的情况，还会再有一次这个状况。哦天哪，我想到我头就有点痛。好了，那影片的最后再次感谢这次的赞助商犀牛盾。那大家在买手机之后，赶快去它的官网订购一个专属于自己的手机壳吧，以及这个超强力的保护贴 3D 撞撞贴。那我们这部影片当然也是会抽奖，那非常感谢看到最后的各位。那抽奖活动就会在置顶留言区，那有兴趣的赶快去参加吧。奖品的部分会放在资讯栏那边。好啦，那这差不多就是这一次的心得分享影片，应该也是会蛮长的。那如果你喜欢这种影片的话，就帮我点一个喜欢，也记得订阅和分享我的频道。那我们就下一部影片再见啦，悄悄，拜拜。